Hello 啊，大家好，这里是魏老师给大家讲故事。今天呢，我想给大家讲一下徐向前元帅对革命的贡献。怎么样来讲徐向前元帅呢？不讲他的生平事迹，啊，从哪儿出生的，在哪儿读的小学、中学，然后呢上了黄埔一期，不这样的讲，而是从咱们红军的这个军队体系来给大家讲一下徐向前的这个功绩。这样子的话，大家对徐向前的认知可能会上一个台阶。啊，那么怎么讲呢？首先来说一下我们红军的三大主力有哪三大主力。红一方面军、二方面军跟四方面军。那么一方面军主要的构成是什么？啊，林彪的一军团和彭德怀的三军团。那么林彪的一军团哪来的？啊，其中一部分是来自于毛主席所带领的秋收起义的余部。啊，那么秋收起义余部1000多人上了井冈山，这是作为红一军团的基础力量之一。那么其次还有就是朱德带领的南昌起义的余部，再加上湘南起义的余部上了井冈山，这样子合编为啊红一军团。那么南昌起义的余部主要来自于国民革命军第四军。那么从这个方向上来看的话，林彪所带领的红一军团主要的这个兵源来自于哪？来自于国民党的部队啊，国民党的部队改编为我们红军的战士啊，这是红一军团。那么再来说一下红三军团。红三军团呢是啊彭德怀所带领的部队，同样他是从哪儿来的啊？他是改编自何健的湘军，就是彭德怀在湖南当团长的时候，他带领了一个团啊，也是国民党的湘军部队起义，起义之后改编为工农红军，然后上了井冈山。那么红三军团其实呢也是以彭德怀的这个啊起义部队为基础的，那么其实也是什么，也是国民党的部队改编过来的啊，这是我党领导的最早的部队一三军团啊。那么红一方面军当然后来又增加了啊红五军团啊，这也是主力部队之一。这个红五军团的实力也是不可小视的，它有17000人。它是哪来的？他是冯玉祥的部队被蒋介石改编为第26路军。那么这个第26路军同样起义之后加入我们红军，被改编为红军的。那么他这个成分来自于什么啊？最早来自于冯玉祥的西北军，其实也是国民党的部队改编过来的。所以说首先来说红一方面军主要的兵源来自于哪？国民党的改编的部队啊，这是主要的正规的军事力量。当然还有啊朱德带领的湘南起义的农军，那么当然还有毛主席领导秋收起义的时候还发动了安源工人的一个起义。所以说红一方面军里面最根本的力量来自于国民党部队的改编啊，第一，第二有工人啊，第三当然有农民。那么农民的话来自于哪？就像你比如说是在井冈山原有的袁文才、王佐的部队，这些呢其实就是农民参军而来的啊，这是红一方面军的构成。其次啊，就说什么叫做方面军？其实呢咱们的党的部队呢，因为咱们的人数比较少，所以说呢咱们把咱们的队伍的这个番号或者建制往大了做，为什么？就是为了迷惑敌人。方面军是什么概念？要知道当时你像红一军团虽然叫做军团，实际上就是一个军的编制，10000多人啊。那么包括红三军团、红五军团，红五军团也17000多人，其实就是一个军的编制啊。那么所以说是啊，比如说是叫做军团长，军团长的话应该是下辖好几个军啊，是这样一个编制。那么当时朱德作为我们红一方面军的一个总司令，其实朱德是什么？就是一个集团军司令。朱德的红一集团军下辖几个军啊，其实是这样一个架构。那么回过头来再说一下红二方面军，这是贺龙、萧克领导的二方面军。那么二方面军的基干其实是来自于什么？也是南昌起义，谁呢？贺龙的余部。虽然说南昌起义贺龙带领国民党国民革命军第20军起义，但是起义部队在南下朝上的时候已经被打散了。那么贺龙回到湖南桑植老家重新拉队伍的时候，他只带了1-2个人回去啊。那么所以说这个红二方面军呢，后来是什么？南昌起义走散的部队又去湖南找的贺龙，然后呢大家重新再组合起来形成的红二方面军的基干。但是这个时候主力的部队已经不是红二十军了，而是
在湖南老家他新加入的这个农军啊，农民的队伍啊，这是红二方面军的构成。那么其实红二方面军也是一万多人，根本称不上为方面军，它其实就是一个军啊。那贺龙可以说是啊红二军的军长啊，所以说是叫做二方面军，也是为了迷惑敌人，为了迷惑蒋介石。那么今天的重点就是咱们说的这个主角红四方面军。而这个红四方面军可是下辖什么呢？下辖四个军啊。那么为什么红四方面军其实它的架构跟红一方面军、红二方面军有所不同呢？要知道红一方面军下辖的是什么？一军团、三军团、五军团，比如说八军团、九军团，下辖的都是军团。其实呢，下辖的都是什么？军。那么只有红四方面军它是按照正规的建制来做的啊，就是红四方面军下辖四个军啊，就没有下辖四个军团，没有把这个部队啊数量上夸大啊。那么红四方面军在长征的时候实际上它是什么？绝对的主力。为什么？因为在毛主席在1935年的六月份带领红一方面军跟四方面军会师的时候，红一方面军只剩下12000多人，但此刻的红四方面军还有多少？8万多人，86000多人啊。这个数量呢跟毛主席所领导的这个红一方面军从瑞金根据地出发长征的时候这个数量是一样多的啊。那么这个时候红四方面军是啊兵力最多的。那么此刻的红二方面军其实才有多少？6000-7000人啊。那么所以说这个时候的徐向前他虽然只是叫做方面军的总指挥，那么事实上他的这个职位等同于朱德，你要明白，朱德是红一方面军总司令，一方面军下辖多少也是4到5个军，那么徐向前四方面军，他四方面军总指挥也是下辖4个军，啊，所以说从兵力上来说的话，那么徐向前统帅的兵力是最多的，啊，所以说当时蒋介石发的通缉令要通缉我们红军的这些高级长官的时候，通缉3个人。你想想有些谁？朱老总、徐帅，还有谁呢？当然是主席。通缉就是这3个人。那么当时在蒋介石的心目中啊，红军的主要领导人是这3个啊。所以说为什么今天要讲徐向前的一个贡献，从这个军队的这个数量上就能看得出来啊，这是其一。那么其二就是徐向前啊，他在党内的政治地位那其实是相对来说并不高的，虽然他统帅的军队最多，但是在1955年大寿辖的时候朱德是排名第一啊，那么徐向前肯定不是排在前面的。那么这个原因在哪里啊？原因主要就是在啊茂公会师的时候南下跟北上问题之争，当然咱们传统的历史认为就是徐向前跟随张国焘错误路线南下并没有影响他在党内的位置啊，但是这个呢就是一个说法，事实上肯定是有影响的。那么你想一下，当时张国焘错误的南下路线，那么徐向前、陈昌浩作为张国焘的直接下属，其实当时毛主席呢是有单独找过徐向前啊，言下之意要求徐向前带领什么呢？右路军所属的红四方面军的部队跟着毛主席北上陕北。那么当时徐向前的意思是什么啊？就是一四方面军最好不要分开，言下之意还就是他要跟着张国焘南下的啊。当然在这个特定的历史时期这是身不由己啊，前面已经说了，就说毛主席跟徐向前他没有什么渊源，而张国焘呢一直是徐向前的直接上级领导人。那么就是在当时那个历史特定条件下啊，张国焘的命令徐向前是不得不听也是不敢不听的啊，所以说呢徐向前是支持了张国焘南下的路线啊。那么紧接着在西征的时候，也就是在1936年的10月份，红四方面军在南下失败的时候走投无路啊，那么陈昌浩和徐向前逼迫张国焘带领红四方面军的余部4万人北上。那么北上到了陕北之后，紧接着1936年的10月份就发动了西征，那么西征同样怎么样？以失败收场。那么当时西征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当时1936年的2月份，毛主席周恩来带领红一军团跟红十五军团东征啊，打山西的阎锡山。东征结束之后呢，那么当时张学良建议的是什么？
红军要想抗日，没有必要从山西向北打去抗日，完全可以向宁夏方面打，打到哪儿呢？打到新疆去。因为当时新疆的主席是盛世才，他是跟张学良的关系是不错的，因为盛世才东北人，以前当过张学良的部下，而且当时盛世才是亲苏的，就是苏联给予共产党的援助，完全可以把这些援助的，当时据说有100吨的物资呢，可以运到新疆乌鲁木齐，当时叫做迪化，运到新疆之后，那么我党只要打通宁夏，打通河西走廊，直接可以去哪儿？去新疆去拿到共产国际给我们红军的这个物资跟装备。那么当时为什么要进行西征呢？这个其实西征呢也有张学良的参与。张学良建议打通跟新疆的通路之后，因为当时张学良、杨虎城包括我党准备结成这个三位一体的军事同盟，那么张学良也希望从哪呢？从苏联获得军事援助给他的东北军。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中央让程昌浩、徐向前带领西征军，西征哪呢？西征宁夏。但是那么西征同样失败，真正回来的有些谁？程昌浩、徐向前两个人脱离队伍跑回来的，俩人跑回延安。那么最后有多少人？最后是李先念带领400多人到达了新疆。当然这400多人呢，后来经过共产国际的培训，有培训为开飞机的、开坦克的、电报收发员，这400多人呢起了很大的作用。但是你想，程昌浩和徐向前回到了陕北之后，他们的待遇跟境遇会怎么样？你想一下，带了多少20000多人出去，就两个人回来，而且吃了这么大的败仗，回来肯定是头都抬不起来，这是第一。那么第二，当时一四方面军在陕北会师的时候，还为什么没有大张旗鼓的去批判张国焘？因为张国焘还是带回来了40000人。张国焘的势力还是很大的。那么党中央为了团结张国焘，只是给了他一部分的处分。那么等到西征军失败之后，那么张国焘的红四方面军基本上丧失殆尽，余部就是10000多人的时候，那么张国焘这个时候的话，他已经在党内的这个支持他的势力已经缩得非常小了，那么这个时候才展开了对张国焘的大规模的批判。那么这样子一来的话，在那个特定的历史时期，红四方面军的部分领导人肯定是受到了谁？张国焘的牵连。那么比如说程昌浩，从此以后他回到延安之后，从此以后就告别了军界。那么你想一下，徐向前他作为红四方面军总指挥，作为西征军的总指挥，他吃了这么大的败仗，第一自己抬不起头来，第二你想打了胜仗大家欢迎奖励表扬，吃了败仗，那么他在党内的地位肯定是有所下降的。那么还有其次就说比如说许世友，他们也是作为红四方面军的高级将领，在这一度时期呢，其实也是怎么样，也是受到了张国焘的牵连。许世友准备带领20几个师长怎么样离开陕北，准备自己带领部队去哪儿呢？去四川打游击。当然经过毛主席对许世友的一个批评教育，那么许世友呢才深刻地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那么所以说许世友才没有走，而且呢从此以后成为毛主席的坚定的支持者跟信仰者。就其实之前许世友是张国焘的坚定的追随者那么就说毛主席的这个用人、用兵跟用人都是非常有高超的艺术的。那么许世友是当时党内的军官唯一可以带着枪去见毛主席的其他人见毛主席是不可以带枪的所以说是从此以后许世友对毛主席的崇敬与追随是追随了一辈子的。那么等毛主席去世之后，全军上下只有谁？许世友披麻戴孝，行孝子礼。什么意思？许世友的鞋面上面都是裹了白布。那么徐向前呢，由于他在南下路线跟西征的两次接连的一个路线错误跟这个军事失败，所以说呢从此以后呢，他渐渐的怎么样失去了兵权当然他在解放山西的时候呢立了奇功，这是另说。那么最终呢他也是位列10大元帅之一，但是呢
就说徐向前元帅怎么样，他其实还是高开低走的。如果说当时按照红军时期的一二四三个方面军来说的话，那么徐向前应该是什么元帅的第三位才对啊。大家好好去体会一下，如果说是没有南下错误路线跟西征失败的话，那么徐向前的位置在十大元帅的排位肯定是要靠前的，或者有可能是保三争二的，大家好好去体会一下。好，那么今天关于徐向前元帅在我们党内的贡献就讲到这里。